当然，因为是台湾上早开发，所以充满这民间故事。参像出世伫高虎马庙附近的陈秀娘，传说因为受侮辱，死后变做恶鬼，甚至假新名道，号称上强的女鬼。这款清朝府城的三大奇案，也包括林道这报仇，拢是真侪人拢听过几啊故事。但是配合农历7月，特别规划上强女鬼的主题游艇，把它揭开它的面纱，其实是一个非常丰富有趣的这个节孝的守节守孝的一个故事了哈。那透过这些景点，化阴为阳哈，那化暗为明，大家来参与，然后来导览，然后透过专家这个我们曹老师跟蔡老师的这个专家的口中来陈述这样的一个路线，这个历史的铺陈故事。然后让大家来参与。观光路桥透过记者会宣传，自今仔开始开放120位免费报名，到时嘛准备虎城隍庙的车签以及樱花宫港铁尊王加持过平安符作为参加礼，让每一位参加的咱民众伫几月出入平安。其中嘛要请大家来听几啊故事游台南。你要说7月不能有恶鬼哈，所以说你看完了最强女鬼之后，要祭一祭五脏庙，好，看完了这几个庙之后，要祭一祭五脏庙，所以来享受在孔庙周边的一些美食，我相信一定是非常好的事情。所以7月来台南一点都不难。这款要招大家来试胆量的主题游艇记者会发布，虽然到9月8号才杂志，不过根据了解，消息就发布四提出120位名额，马上届满。今日新闻军集采访报道。